在，当我最需要爱，你却不在。哦，无尽等待像独白的难挨。哦，那些。想过，如果我重新站在这个舞台上，我们会不会再见面？因为人生中总是有摔倒的时候，有时候摔得轻，有时候摔得重。那过去的一年，对许多人来说，应该不容易吧？像我去年。就不太容易。那如果生命可以改变的话，信或不信，我都虚心接受。这一生并没有什么独特，好像我那么的平凡，却又的唯一，两个世界都变形，回去才能容易确定你就是我的唯一。独自对着电话说我爱你，我真的爱你 Baby， 我已不能一些。哪怕一生是无尽的战役，哪怕一口气微微也能温暖你，有太多万一，总避无可避，长路里够温暖才是不离不弃，是每一个你。谢谢。